老铁，倒上点啊！八年劲头大不大？真香！面不丁的，没有牙都老香了。那叫一个美，背黑暴头雷的。那叫一个地道。老铁到看哪儿了？八二年鸡头啊，雷他。大鸡头大不大？真香。雷霆嘎巴就这么高。那叫一个美，爆个头。那叫一个地道。哎呀，正亮雷货。老铁，等上点啊。行。今天晚上捞个大肥羊。也是拉白的时候把白骨放到旁边。羊白骨。直接断。啊，你要是不能腌腌这么多吧。这玩意儿逛贵的。太香了。烧一百块钱。哎，逛贵的。一个河马吧，不到二百钱。哎。炖出来以后，一看这娃子，炖出来以后它炒的厉害，肥的好吃啊！牛肉本身牛肉炒的，就是半瓶。来上，放下。哎，我没喝，我不喝酒，始终也不喝。真是这个，真不喝酒，没喝。太得劲儿了，羊脖骨，太香了。喽，老铁到饭点了啊！八二年鸡头大不大？太大了，来了。真香，人参嘎巴就这么高，美，爆个头，大鸡头太大，那叫一个巨子。老铁到饭点了啊，八二年小熏鸡刚出锅，我自个儿做的，楼他。大鸡腿，真香，白身嘎巴就这么高，啊，那叫一个美，老铁到饭点了啊，八二年鸡头大不大？雷子。跟劲儿的，真香！雷霆嘎巴就这么高，那是一个美，爆头，那叫一个地道。老铁到饭点了啊，八二年鸡头，老大，跟劲儿的真香。雷霆嘎巴就这么喝，爆头，必须吃八二年鸡头，那是一个香。老铁到饭点了啊，11年了，咱家就能吃到这玩意儿，小肋排，嗯，那叫一个美，必须得来一嘴。自个儿还喝点，就咱喝的呢。嗯，青菜喝的。小白骨。没露块手啊？现在看一块手。别露着了哈，拿个嘴。